怎去遵從？堅持必尊重。誰失縮中偷生？我憤怒，我的領土。誰啞忍聲音不會泄露？我心一生朝着高。沒妥協，西谷要當什麼東亞病漢？無妥協，眼角絕望歷史，因我被震盪，凌亂萬火中淹沒。話俾你哋知，我哋中國人唔係東亞病夫。